Hello， 大家好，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周深的几首非常好听的歌曲当中的歌名都带着光字，那么今天的这期视频我们就一起来听一下这些带有光字的歌曲吧。首《光亮》，紫禁城大型纪录片主题歌，发行于2021年10月6日。这首歌曲周深唱了几个版本，每一次对他对观众都有不一样的感觉，其中融入了戏腔元素，让人感受到中华文化的魅力。整首歌曲旋律优美，易于入耳，能够触动人心。为护重阳桥最有自梦想，遍插茱萸香流光，发行于2022年11月22日，是周深为《我的节日我的歌》献唱的主题曲。周深用歌声展开了一幅春花秋月各含情的节日图景。这首歌曲唱出了传统节日之美，唱出了一种思念，一种浪漫重逢的感觉，特别温暖，特别感人，特别治愈。风吹过早晨雾气，昨夜想到你，那是一下多少人世间里找到你。第三首《光字篇》是都市年代剧《人世间》的插曲，发行于2022年2月。这首歌的词曲均比较朴实，周深用娓娓道来的歌声传递着生活的点点滴滴，人世间的烟火气充满温暖。盛放的花，爱自己盼了种子，你看那风说我是来自耕耘的浪漫，和来自八方汇聚的消息，奔腾向前的大江。第四首《和光同尘》是当代都市剧《大江大河二》的主题曲，发行于2020年12月。这首歌曲充满力量，古典的节奏推动奋进的情绪，在周深的歌声中能够感受到强烈的情感。飞身息和轮转，有情如风翻念，蓝色星球风穷于指尖，生命起我功夫春一生。第五首《和光同尘》是联合国生物多样性公约第15次缔约方大会主题曲，于2021年9月28日以单曲形式发行。周深唱的是轻盈的生机与天地之美同生，听这首歌眼前就是万物生长，大地回春，处处生机勃勃的景象。鸟儿飞旋兮和轮转，把我幽静如风翻页，在星球发风平于指尖，生命起我梦不穿，这些带光的歌曲音乐都很好听。除了以上五首，还有《向光而行》《微光海洋》《跳舞的月光》《生活总该迎着光亮》等。周深虽然人并不高大，但是他一开口就吸引了你，让你无法拒绝。首先是他的声音独一无二，作词人张楠说明亮而天籁。周深演唱歌曲有画面感，有故事性，有情感，再加上声音空灵，美妙绝伦，已经被越来越多的人接受和喜欢。周深是能唱多种风格，并会用多种语言演唱歌曲，这是他区别于别的歌手的地方。还有一点是，周深无论在哪里唱歌都能镇住场子，他的气场太强了。
所以只要有周深的舞台现场，总是最吸引人和最成功的演绎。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我们下期见。Hello， 宝宝，你的脖子呢？Hello， 大家好，我是歌手周深，关注中国电视报，关注总台大剧大作哦。人声配音初体验，多鲜活的生命，有枯萎的痕迹，是奔跑中突然袭来的风雨，是黑暗中一根火柴燃烧的光明。也许你猜不透未知的宿命，像流星飞向着它，却不知目的。可是啊，我却只愿意相信最渺小、最微弱、最柔软、最无畏的你，光亮你自己啊。现在间奏棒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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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里是我们昆曲老师，莫听穿林大野山，一座烟雨任平生，唱应国礼忠义绪，路不念一岁沧海一鸦目。可是啊，用尽了全力，努力地去回应，在无边、在无尽、在无界，总有一线生机，光亮你自己。人